我狗是不用打了，我就拿我鱼铲啊，弄那个样子，它就知道了，要怪了，赶快进去具体的地方。我没有讲什么，那个大狗啊，刚来的时候比较凶嘛，对别的我的别的以前的狗不好啊，所以我没有跟他讲什么，我就用那个我的拐杖说，他就停了，听懂吗？哎，他就停。狗会懂啊，了解吗？哎，我们人也懂，不要认为狗不懂啊，狗很懂啊，懂比我们多。就是他们装聋卖傻啊，当狗嘛，是啊，他装聋卖傻的。他们神通很多啊，帮助人很多，就是他们不露出来了，当然人也不知道啊，他们神通人看不到，有一些会看得到了，有一些有那种。属于那种类似的神通，就会看得到，会知道狗会做什么。有一些电影啊，他们演出来就说，狗他们合起来做什么什么帮助人的有没有？然后用什么那边的沟通跟别狗沟通啊，集合狗起来，或是猫啊等等，那些不是完全那个假想的，你懂吗？都有一些真的故事在里面，所以他们才用那个真的那些故事啊，然后就变出来，多变成假的，多余出来，懂不懂？不然的话，那电影太小了，他们神通弄几秒、几分钟就不见了，懂吗？所以他们要再多加上去了。狗啊、猫啊，或是你们养任何动物，他们都会帮助你们，那感恩不尽的。多数动物感恩心呢、比某些人呢、还要深，懂不懂？比某些人还要深。比方说，你救一个人，他不一定感激你，然后你收养他，他不一定对你有那个感恩或是爱心的，不一定。当然，你对他好，他会 OK 乖乖的。然后，万一他弄什么错啊，如果你骂他几句的话，就不一样了。听懂吗？他不想留，或是他做别的事情，他不再听了。我们越南人有讲那句了，就说你救动物的话，他们会报恩你的，会想办法报答你。哎，救人，他会，我意思说，报国对不对？啊，救佛法的，懂了，救人恩，救人恩，啊。